在地人的早餐呢，应该是米肠你喜欢？真的吗？嗯，你试试看米肠。就是要把这个蛋搅在里面。哎呦喂！哎，又现在来到了台中的第二市场，这边是我以前经常看到电视有介绍，一直很想来吃吃看的一个早餐。甜不辣汤，在地人的早餐呢，汤恰恰，有风味很重。哎呦，哎呀哎呀，关一声，关一声。他还会玩啊？嗯。他如果可以弄半熟蛋更好。应该是米肠你喜欢？真的吗？嗯，你试试看米肠。它这样不会很咸，看起来很咸，其实不会很咸。它是不是有花生诶？没有花生的，南部才有。皮是脆的，对对，它皮是煎的焦焦。你看找一下有没有哪一面是焦的，这个的。看不出来啊，有啦，这不就焦焦的？试试看这个汤好了，满满的藕莲，这勾扎比啊，它汤也是清清淡淡的，不是那种很奢华调味，就是应该是猪骨汤的话就煮这个汤。那螺粉汤里面也没有虾米？没有，我主要就单纯是，我觉得比较像米粿，米粿就是像米吹的而已。有点像那个什么蛙桂里面，但是没有加料，没加料，很白哦，什么都没有。对，它就有点像蛙桂里面没有加料，简单的味道。耶、yeah, ，吃完了，这个还不错，米肠好吃，只是菜头贵，有点出我意料的清淡。对，那虾米，对，但是如果有加蛋的话，是还不错。就是要把这个蛋搅在里面。哎呦喂！它是半熟的吗？啊！有吗？有吗？有特写吗？有。哦。来来来，吃吃吃！耶！哎，这个看起来也不错哎，先吃一口这个好不好？蒜泥白肉。对，加一点辣椒，加一点姜丝。QQ 的，而且很怕蒜泥白肉是会有那种腥臭味，它是没有的，哎，这好吃，好吃，啊，哎呀，啊，有点憨班，但是我很实在，你用汤匙吃好了。哎，鸡油的味道很重，但是我被辣油呛到，但是好吃的。而且我很喜欢这种菜粉。哦哟，又掉了。这汤好特别哦。不辣。它不辣也好少。哦，有不辣你？三条。对，不辣提只有几条而已。算得出来的。这是多少钱？25块。没有仔细看。哎，不过是好喝的。那蒜泥白肉我还蛮喜欢的。满满的豆芽。嗯。还配那个那种蛋，真的超爽。还有青蛙，呱呱。
喽，吃完喽。我觉得它的鸡肉饭的口味比较偏淡，但是整体来讲非常的好吃，因为加了那个半熟蛋跟它油葱味是非常的棒。而且它的小菜很好吃，所以尤其是那个，有一个人在脱皮，蒜泥白肉很好吃。然后汤的话，布拉鱼汤不错，很清淡，就是可以解腻的部分。这一间我觉得还不错，下次我还会想要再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到这边了，喜欢的话帮我按个赞哦，拜拜。